10月来了，对币圈的朋友来说，这可不只是一个月份，它有个特别的名字，对吧？没错，就是大家敲碗很久的 October 暴涨10月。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聊聊，这到底是个传说，还是真的有迹可循？没错 ，October 终于来了。在比特币的历史上，这个月通常都是超级 bullish 的，整个市场的情绪真的可以说是嗨到最高点。不过，先等等，在我们跟着大家一起嗨之前，是不是应该先冷静一下，问问自己，这个暴涨10月对我们这些真金白银投进去的投资人来说，到底代表什么？真的就是闭着眼睛买都会赚吗？答案可能跟你想的不太一样。如果你去翻历史数据，你会发现事情其实复杂多了。它背后藏着一个很特别的模式。说真的，看懂这个模式，可能就是你这个月能不能赚钱的关键。我们马上来揭晓。好，首先大家脑中可能想的是10月就是一路涨到底，对吧？错了，第一个你必须知道的重点就是10月的走势，它根本就不是一条直线往上冲。历史上它反而有一个非常经典的模式，我把它叫做先蹲后跳。对，你真的没听错，数据很清楚地告诉我们，10月刚开始的那10天，市场通常是跌的，是 bearish 的。你看，这样一来，整个故事是不是就变得超级有意思了？来，我们不啰嗦，直接上数据。就拿去年来说好了，10月的前10天发生了什么事？比特币价格回档修正，直接跌了超过10%。你可能会想，这会不会只是个案啊？我们再往前看1年，结果呢，就是完全一样的剧本。前10天跌了快9%，还不信？好，我们再往前1年看，哇，这次跌得更凶，跌幅快要12%。所以你看到这里，这个模式已经非常非常清楚了。这绝对不是什么巧合，而是过去这几年一而再再而三上演的趋势。但是最精彩的来了，你把这些数据放在一起看，就会恍然大悟，这根本就是我说的先蹲后跳模式最完美的示范。每次月初的大跌都只是为了月底更猛烈的反弹做准备，最后结算下来，整个10月的涨幅都非常可观。OK， 所以我们知道了10月初可能会先蹲一下，但如果我现在告诉你，还有另一个历史指标，它的威力比刚刚那个模式还要强大，甚至可以说是目前我们能看到最强的一个牛市讯号，你会不会很好奇？大家都知道嘛，9月在币圈历史上通常都是9月表现都很差，但是今年很不一样，比特币的9月竟然是收涨的，涨了超过4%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件事为什么这么重要？来，重点来了，这真的有点夸张诶，在比特币的整个历史记录里面只要9月是收红盘，那接下来的10月，你猜怎么着？从来没有失手过哦。对，你没听错，胜率是100%。数据就摆在眼前，你看，过去每次9月是绿色的，10月的绿色都更粗更长，涨幅都更惊人。当然了，我们都知道历史不保证未来，但一个100% 的历史记录，你说这是不是一个我们绝对不能忽视的超强力讯号？好，历史数据看下来，真的是一片大好。那现实世界呢？现在的市场状况怎么样？有没有什么催化剂可以真的点燃这把火？答案是有，而且还不少哦。10月还有个外号叫做 ETF 之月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月光是山寨币的现货 ETF 就有16档在排队等着 SEC 的核准。你想想看，这意味着什么？只要里面有一档，就一档哦，成功过关，那就像打开了机构资金的水龙头，整个市场可能直接被引爆。还不止这样，你再看看这个数据，第3季流入稳定币的钱跟第2季比，直接暴增了324%。哇，你知道这代表什么吗？这代表外面有超级巨量的备用子弹，也就是 dry powder， 已经集结完毕，就等着讯号一响，准备冲进来。这么多钱在旁边虎视眈眈，你觉得一波大行情还会远吗？好，讲了这么多好消息，我们好像有点太嗨了。
凡事总有两面嘛。在我们完全 all in 之前，还是得抬头看看市场上空是不是有什么乌云，也就是宏观经济可能带来的风险。没错，就是美国政府关门的风险。这件事如果真的发生，会从2个地方打击币圈。第一，就是市场整体的恐慌情绪，大家知道吗？一恐慌，所有风险资产都会被抛售。第二，更重要的是，那些我们期待已久的加密货币法案进度可能就会被卡住，直接延宕。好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手上有看涨的讯号，也有看跌的风险。哇，资讯量有点大。那一个聪明的投资人在这种情况下，到底该怎么办？别急，我们来看看那些聪明钱，也就是机构法人，他们是怎么做的。我们就拿 Michael Saylor 这种大金鱼当例子吧。他老兄最近又砸了2200万美金买比特币，你说他是不是在猜高低点？才不是。他的策略说穿了，简单到不行，就是持续 DCA， 也就是定期定额。管他市场短期怎么波动，有什么 FUD， 他根本不在乎。所以你看，这就非常清楚地摆出了我们投资人面前的2条路。左边是聪明钱的玩法，有纪律的持续 DCA， 专注在资产的长期价值，完全无视短期新闻。而右边呢，就是危险的赌博，去追那些被炒作的什么加密货币概念股，跟着新闻情绪化交易，甚至开高杠杆，想着一把梭哈。就像最近那个被割韭菜的 QMM 就是最好的例子。OK， 所以故事说到这里，我们看到了历史给我们的先蹲后跳剧本，也看到那个胜率100%的9月指标非常诱人，但同时宏观经济那边乌云也还没散去。现在球丢到你这边了，了解了所有的利多和利空之后，我想问问你，这个10月你的作战计划会是什么？